大家好，我是加勒美出国的老家梅子。今天是2022年的2月3号，我们来看一下啊，拿到一份数据，就是2021年加拿大的一个房地产市场的一个表现。Record low supply and price gains. How Canada's housing market fared in 2021? The last 2 years have had many Canadians feel like they are stuck in Groundhog Day. As two stories continued to dominate headlines, COVID-19 and Canada's housing markets, the year 2021 was another record breaker for both home sales and price growth. According to data from the Canadian Real Estate Association, CREA, housing inventory hit an all-time low, down 33% on a year-over-year basis, with less than 70,000 active listings heading into 2022. Market conditions were the highest on record in 2021, with the number of months of inventory falling to 1.6 on a national basis. The price of homes sold reaches a historic high of 726,199, as measured by the aggregate composites MLS HPI, a 21.2% increase from 2020, and the biggest gain on record. Sales activity hit a record high level with close to 667,000 homes sold over Canadian MLS systems in 2021, almost 115,000 more sales than the previous annual record set in 2020. This trend kicked off in January as the sale to new listing ratio hit an all-time high of 90.700. Home sales started strong, 35.2% higher than January 2020. By April 2021, home sales skyrocketed a whopping 256% compared to the same time in 2020, which was when most of Canada was under some kind of lockdown. Markets seemed to be calming down as we welcomed the summer's warmer weather back. Home sales fell 8.4% in June on a month-over-month basis, but was still up 13.6% on a year-over-year basis. In August, markets continued to stabilize, while levels were more normal compared to earlier in this year. They were still quite active compared to any other point in history. By the end of October, Canadian home sales had set a new annual record. National home sales remained historically high in December 2021, yet Canada's housing supply hit an all-time low, meaning home buyers were left feeling the squeeze heading into the new year. CREA recently reported the actual was the second highest level on record for the month, with only December 2020 coming in higher. 那这个数据啊，就是刚刚说的这篇文章，显示了三个重点，一个是加拿大在2021年的房屋的销售增跟2020年同期对比是增加了20.7%，这是第一。第二，跟2020年同期对比，新的房子就是有8.9%的一个上升，就是有89%的这个新的房子出现啊，就是房子的这个上市量增加了8.9%。那么第三，房屋的销售价格与2020年对比是增加了21.1%。最终，我们在进入到2022年的时候啊，进入到2022年的时候，市场中可能集集的房源只有不到7万套，这是加拿大整体的房源。那第二，市场的表现，那么
这个在就是每个月的在售的这个房源量，那么跌到了1.6 跌到了1.6，在这个国家的基准线上的1.6，然后房子的销售价格创造了一个历史新高，是726199，对比同期2020年，又创造了一个新的记录，就是增加了20%，房价上涨了21.2%。然后第四点，销售的这个集结的记录有怎么说呢？有67000套，接近67000套房子在2020年销售出去了，这样的一个销售。那同期2020年有多少套房子出售呢？2020年只有11万5000套房子 ，almost， 就是多于2020年。2020年只有115000套房子卖了，今年多卖了50套房子。所以这是2021年整体的一个表现，我们再看一下，还有一个数据，就是2021年的12月份这一个月市场的表现是什么样的。其实我重点只想看一下，它没有到全年的一个变化，重点可以看一下就是加拿大各个省它的这个房子的房价啊 average price change， 房价的一个平均价格的一个涨幅。我们看一下在2021年的12月，涨幅最高的竟然是哪个省呢？竟然是 NB 省，房价在2021年的12月份上涨了34.9%，其次是安省，房价上涨了22.8%，再其次是 BC 省，房价上涨了22%，第二上涨的竟然是育空啊，这个非常大家想象不到的地方，那有可能一部分移民的客户去到了育空，或者说一部分的人啊也觉得高的房价难以承受，所以就搬迁到了这种更偏远的地方，加拿大的旁边的省份育空，房价上涨了26.1%，或者有一些投资客，对吧？那么加拿大，那么安省是排第三，第四是 BC 省，房价上涨了22.5%，那么再其次就是 NS 省，新斯科舍省，房价上涨了17.2%，再其次是魁北克，房价魁北克比新斯科舍省的房价要涨得多一些，17.9%，所以我始终关注魁北克的房价，它一定目前是一个比较低的一个部分，应该它的房价应该会突破20%的上涨，这是魁北克，因为它的这个有很大的一个居住，就是它人口很多，所以说人口很多的话，今年又有2021年又有7月份以后又有利好的移民政策，所以这个城市，这个省份它的房价肯定会涨。然后新斯科特省涨了17.2%，还有就是再其次下来就是安省旁边的曼省上涨了10.1%，再往后就是萨省和埃尔伯塔省分别上涨的是8.8%和7.7%，对，这是这些省份，还有一个省是什么省呢？我看一下啊，还有叫还有个省啊，其实我们的这个大西洋四省还有个纽芬兰省，它是房价也是上涨了6.5%，那这个就忽略不计。所以根据2021年12月份的一个房屋的一个市场的表现，我们看到仍然是有大部分的人大部分的这个买家啊涌入到了大西洋四省，尤其是 NB 省。那其实 NS 省也是非常不错的，它的这个NB 省和 NS 省， NB 省它是有法语通道，有法语的技术移民通道啊，我们就有一个客户已经去到 NB 省了，那房价也是可负担的，
啊，价格就是大家都觉得还有一个上涨的空间。然后再一个，新斯科舍省房价上涨17.2%的，它的这个省提名政策也是非常友好。你只需要雅思考到5分，然后工作1年以后就可以递交省提名，然后雅思考到5分就可以，就可以一年以后就可以递交省提名。然后安省和 BC 省不用说，魁北克大家应该值得关注。然后玉空它这一次一下子上涨了26.1%，这个是出乎意料。我认为还是因为这个加拿大的高房价致使大家一部分就是分散投资，然后去到了其他的省份。但是为什么它的房价比曼省和阿省涨得还要多？实际上曼省和阿省应该来讲，这个人口密度应该是高于玉空的。那这一次玉空它涨得多，不代表说它的房子卖得多，所以我们只是单纯的看到一个房子的一个涨幅，房价的平均涨幅，但是没有每个省房源的销售数据，所以在这里就只能说做一个简单的一个评估吧，简单的评估。那以上就是加拉美出国的老家梅子为您带来的关于看到的这样一篇报道，2021年加拿大的这个房屋市场的表现啊，一直是上涨。这里面一部分是移民，我们预计2021年加拿大的房价还会温和上涨啊，不会下降。什么时候加拿大的这个移民政策开始收紧，那么房价的上涨可能才会趋缓。否则不管是因为移民有很多，对吧？比如说有4万个叙利亚的，4万组，我认为应该是4万组家庭叙利亚的难民来到加拿大，已经接收了，已经每经常一直在接收，目标是要接收4万个人，应该还没有接收完。那么这些人他们是难民，但是不代表说他们没有钱，他们还是有在移民的方面不用花钱了。我是难民，我就直接就可以直接就申请了。但是我肯定是还要买房子，所以说这些难民他们分散在全国各地，会有一个购买力。能够在这个4万个人里面进入加拿大的，一定还是有能力啊，有才华，和经济上面有基础的人，绝对不是一般的老百姓。所以大家关注一下，好多是跟加拿大政府，为加拿大政府工作的或者是有联系的这样的一些组织或机构的，至少是负责人等等。所以说他们应该来讲都是在当地是有地位的这样的一群人，大家始终要注意。能够优先吃瓜的一定是这些有地位有能力有钱的人，他们才能优先的享受一些资源。所以叙利亚的4万名难民，加上每一年我们新增的移民，比如说每一年40万新移民，这个40万的新移民的目标它不包括难民，它有什么夫妻团聚呀，担保父母呀，然后再就是我们的经济类移民留学，经济类移民还有投资，经济类包括也包括投资类，对吧？就是这样的一些移民，40万的目标，所以说推动了房价持续上涨。然后那么再一个的话，也不乏其中有很多的投资客把这个房子再进行买了以后，房价几个月以后涨价以后卖掉来赚取中间的这个收益，这个也是很正常的。所以说房子的这个销售量，大家可能也非常灵活的发现了这里面的一个机会。所以说2021年加拿大的这个房屋销售量是多少套房屋的销售量是达到了这个66万7000套啊，那去年只卖了115000套，所以这个今天买过3个月过5个月以后把它卖掉，或者是就是这样，就会一个房子可能就一个月一年销售2次，这种可能性也是有的啊。不管怎么样，一定是这里面有投资的机会，所以说才会导致了和需求的产生，才导致了这么大的一个房屋的一个销售数据。所以说如果是我们第一步有了移民方案来到加拿大以后，
不管是学生签证、旅游签，还是计划移民，那么如果是计划长期在加拿大来生活的话，那么建议把这个房子，自己的一个刚需的房子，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个一个购买力先规划好，不光是规划我们的在加拿大定居的方案，同时也要规划好如果房子作为你的刚需，那么到底在哪个城市生活，然后它的这个房子的价格的可负担，然后再来最后来做一个决定。所以说我们通常看到大家一直在谈论房子，其实不用去，我是因为它毕竟是刚需啊，在刚需之后可能才产生第二步的投资，所以说不管是刚需还是投资，那么对于长期生活在加拿大来讲，都是按照自己的需求吧来选择，所以是需要了解这个房地产发展房地产的一个趋势。好的，那么我们加乐美出国也有非常专业的在各个省份也有非常专业的房产经纪可以推荐给大家，如果有需要也欢迎联系我们，我们客服微信仍然是18186129682。感谢您的收听，再见。